下边咱们说说歌手汪峰的事儿。汪峰我是特别喜欢的一个歌手，早年间他的那些歌曲飞得更高，硬币等等啊，我听的是如痴如醉。对，特别是最近哈、上了中国好声音之后，汪峰导师更受欢迎了。10月19号，汪峰个人演唱会在成都的四川体育馆上演，场面相当火爆热烈。我们先来看一段当时的视频吧。先看。新一代的摇滚啊，据说这场演唱会全场呢3万多张票销售一空，创造了成都体育中心内地歌手的票房记录。汪峰选择用这个音乐说话，12次回响上空的全场大合唱，让全场3万多歌迷陷入疯狂。据说有一名女歌迷把高跟鞋都跳断了，还有女观众她只身前来，从听像个孩子开始默默流泪，到了当我想你的时候眼眶已经哭红。他们说